早安 TVBS 晨间快讯要带您掌握国内外最及时的新闻内容。首先要带您看到，现在又出现了危险驾驶的行为，就是彰化客运为了超车，不止逆向，还差点就跟机车相撞。根据自由时报报道呢，就是在脸书社团爆料公社上面，有网友就发出了一段影片，所以影片可以看到这个彰化客运的公车是为了超车，不止逆向行驶，跨越双黄线，甚至差一点点就跟迎面而来的摩托车相撞。而网友对这样的危险驾驶的行为是感到非常的不满，甚至呼吁说大家要不要一起来帮忙检举。但是也有部分人认为，这出问题的恐怕是这前方的银色车辆才影响了公车的驾驶行为。但底下留言就非常多，因为有的人就认为这个职业驾驶的违规应该是要来加重处分，但是有的认为刚刚说的这个前面的银色轿车，因为它是比较算是龟速车，是比较讨厌的，更说如果没有这台车，这辆公车恐怕也不会这样子开。好，接续要带您看到，怎么会有男性的遗骸出现在这个高雄的空地，而且研判是已经死亡多时。根据 ET Today 的报道呢，就是高雄市梓官区的一名林姓工人，他其实一开始是在清理杂草，但是却意外发现有一具男性的遗体。而警方介入调查之后，发现这个遗体已经出现枯骨化、皮革化，甚至跟风化的情形，研判这死亡时间应该已经过了非常久。而警方也公布了这个死者的特征，包含穿花色上衣，背部有人脸的刺青，还有携带这活动式的假牙，主要就是希望公布这些相关的特征，可以赶快找到家属，也可以尽快的厘清死者的身份。而昨天在屏东的民众，有不少人都被这个声音给吓了一跳，而且很紧张，一度呢以为是不是爆炸了呢？因为就在昨晚的7点多才刚发生工厂火警，没想到过没多久就听到这一声巨响。根据联合报报道呢，这其实刚说的火警是先发生在长治乡昨天的晚间7点多，但是没想到晚上9点过后，这屏东神庙会因为释放大型的焰火，所以出现非常大的声响，其实也引起民众恐慌。有的人以为是爆炸还是雷声吗？更担心说是不是跟火灾有关系呢？而环保局、消防局跟警察局跟民政处更是紧急派员前往来处理。而目前他们也说掌握到这个释放人员的身份，也会依法来采取相关的违规情事。只是释放焰火也让部分的民众很不满，说这整个房子都在震，连续好几声，真的以为又是哪里爆炸了。还有的说，这从白天扰民到晚上，难道还不够吗？好，接着要带您来看到这个登山的时候一定要特别留意整体的状况，因为就有12人的登山队当中，有女山友是不小心摔落边坡，最后还得靠人用人力来抬下山送医。根据 ET Today 的报道呢，这其实就是南投县的一行12人的登山队，在昨天的上午大概10点左右从神木村入山登神阿古道，但是途中有一名65岁的女山友是意外摔落大约是10米的边坡，他的头部还有四肢都受伤，因此南投县的消防局也调派警消跟义消，总共是有12人来进行救援。所有人员到了晚间的6点38分才找到伤者，最后在晚间的8点22分是顺利把这一名伤者给送到医院。因此消防局就提醒了这个登山民众，真的要必须来注意气候的变化还有路况，以免发生意外。好，最后带您看到也是危急时刻，但是怎么会有警察先丢下民众自己先落跑呢？甚至还害这个受害的民众一家3口都被砍伤。这整体事件其实发生的地点是在南韩，而他们的法院也说这远景都不准复职。根据 ET Today 的报道呢，整体事件发生在2021年，当时这南仁川市是发生了砍人的事件，其中48岁的李姓男子呢，是因为噪音干扰楼下的住户，所以他就持刀攻击3名住户。没想到前来调解的2名警察看到这一名住户拿着刀，他觉得很危险，所以两个人就自己呢先跑走了，导致其中有一名女性的住户其实
重伤，而且事后还瘫痪，所以警察也解雇了这两名落跑的员警，而且也在这个今年这两名员警被判刑一年的监禁，还有三年的缓刑。但是这两名员警其实对于自己被解雇呢，也发起过诉讼，要求要复职，但是一二审都被驳回。其中女员警呢，在去年的三月在最高法院三审的时候就败诉，而这名男员警也在本月的时候被最高的法院裁定是确定解雇。以上就是为您掌握到最及时的新闻内容。